我觉得你们制定的庆阳推广计划还有问题。虽然你们扩大了传播的面积，可是我担心这不是有效的传播。我认为那个计划没问题。你在找借口约我吃饭吧？我记得首先约吃饭的人不就是你吗？我不过是借这个理由，把这个饭局一次又一次的延续下去。而且你跟我吃饭，也不会是因为想听我说这些庆阳推广的事情吧？那你说为什么？你在追求徐然，而我正好是徐然最讨厌的人，所以你跟我吃饭，如果不是为了做给徐然看，就是你们之间产生了极大的问题。就在你约我的那一天，也就是问题爆发的同一天，当时你的眼眶还是红的。我没有追他，也不会追任何人。全世界都知道，只有你死不承认。我不想再说这些无聊的话题了。好，你难道就不想知道我为什么跟你吃饭吗？你终于说对了，我不想知道。我知道你从来没有考虑过我，因为你看不起我。可是我告诉你，我跟徐然一样，都是从平民奋斗出来的。冯如飞，我不是作为一个甲方来告诉你什么的，我是作为一个充满生命力的人告诉你，你和你的家族都非常的需要我。不论是我，或者是徐然，或是其他什么人，你们的家族永远需要一个人给你们注入新鲜的活力和基因。冯氏集团延续下去的唯一方法，就是培养出出类拔萃的继承人，而我就是最佳人选。你知道你在说什么吗？我当然知道我在说什么，我也希望你知道我在说什么。我江东今天不是来跟你求偶的，我现在说的是你们冯氏集团必须要了解的一套生物哲学。每个物种都必须透过选择最佳的配偶来延续自己强大的生命力。对你们来说，我跟徐然是一样的，因为我们的基因都很优秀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还要代表冯氏集团感谢你？不管你认不认同，这就是自然法则。徐然已经拒绝你了，所以我江东依旧是你的最佳选择。他已经站在那儿很久了，这位小姐一定有话要对你说。你不妨把你的生物科学讲给她听。我先走了。哎，你想去哪儿啊？我是徐然的助理，徐然的房间我当然很清楚。你住的不就是徐然以前的房间？
早餐好啦。你这是干什么？你以为你是我妻子啊？这也是助理应该做的工作啊。你昨晚为什么不走？因为我喜欢你啊。你假戏真做啊？你喜欢我什么？就因为你把所有的赌注都压在我身上，我就像是你的一只股票。你离开了我，你就觉得你所有的付出都落空了，而且你也找不到另外一个像我一样的人可以投资，所以你不肯走，对吗？好吧，你说对了。你现在还和徐然在一起吗？也说不上在一起了。徐然又不是我的，他身边人总是有很多人围着他，比如冯路飞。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冯路飞已经没有追求徐然了。啊？冯路飞这些天每天都跟江东在一起。徐然落魄了，江东成了总经理，这些人可真是势利，只会挑目前最有价值的人在一起。那你是怎么想的？我和江东本来就不是一个阶层的，想要和他在一起，只有一种可能性，就是他像徐然一样落魄了。只有没人要的徐然，才会被你捡到，不是吗？我不想让江东变成今天的徐然。你确定冯路飞是真的喜欢江东吗？你知道吗？最近冯路飞经常跟江东在一起吃饭。你知道的还挺多。我觉得这事儿你得管一管，他一定是在不理性的状态下才这么做的。你让我怎么管？我跑去跟冯路飞说，你不许跟江东一起吃饭。但至少他跟你也有点关系吧？不管怎么说，至少也是你妹妹，而且他一定是受到刺激了。要是你跟我说我是你妹妹的话，我也一定会崩溃的。你知道你在做些什么吗？冯路飞跟江东吃饭很正常，一个是甲方，一个是乙方，工作餐而已嘛。可是就算是为了工作，那他也是为了你啊，不是你一直想要青阳的单子吗？冯路飞怎么样工作，以什么样的方式工作，我管不了，你更管不了。好吧，就当我没说，当我多管闲事。我先走了。爸，你什么时候爱吃果酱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以前就爱吃啊，后来身体不好了，医生让我节糖，我就不吃了。是不是有很多事情都瞒着我？当然有了，而且还很多。你不过是我的女儿而已，为什么什么事情我都要告诉你啊？我不过是你的女儿而已。怎么了？喂，江总。你既然愿意在第一时间接我的电话，那就表示接下来的邀请很有可能会成功哦。什么邀请？我想见你，现在，马上。好，半个小时以后见。
来这里干嘛？这里就是我出生的地方。以前这里是整个城市最破烂的街区。江总，我认为你还没有成功到可以追忆过去的程度。我带你过来，是想让你追忆一下，你总有一个爷爷，也是来自像这样一个地方，所以我的出身跟我的品味，有什么可笑的地方？从你那个祖宗，一直到现在的你，画成一个弧线，可能是半个世纪，有可能是1个世纪。可是我从这个废墟到我现在的位置，只花了10年的时间。相较之下，我觉得我的基因更有说服力。我见过用1秒钟就完成这个距离的，那就是我。从出生时的一无所有到亿万加身，这就是我跟你的差距。你用1辈子得到的，都赶不上我一出生就拥有的。你用不着说是提醒我们之间的差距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个白手起家的穷光蛋，我可能连一眼都不会看你。就算你现在是富家千金，现在还不是一样站在这里听我说话吗？你为你自己的出身感到自豪，不过是想显示你的成功。那我告诉你，白手起家的我见多了，比你更成功，时间更短。你就这么看不起我？那你干嘛跟我来？难不成也是喜欢我？所以啊，你要注意影响。这我们身为人民警察，一定要有人民警察的风范。我不是不让你参加这些活动，但是你自己总得有个度吧。哎，我这好端端的一席话，怎么就被截成了3节呢？你出去看看吧，啊，回来再给我写检查。要不要这么急啊？喂，喂，女人心海底针哎。爸，子飞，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早上究竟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是不是你觉得有些事儿我没告诉你，是在欺骗你？对，你是在欺骗我。从小到大，不管我做什么，你都会嫌弃我，因为我是女孩，我继承不了冯氏集团。可是现在我知道了真正的原因，你在娶妈妈之前，已经有了一个儿子。谁告诉你的？你别管是谁告诉我的，事实就是你欺骗了我，也欺骗了我过世的妈妈。你在商场上可以不择手段，可是为什么回到家里还要继续撒谎？这么多年，你一直都在骗我。那你觉得我应该怎么样？啊？我从小就告诉你，你有一个哥哥，
让你不顾一切去找他。生活就是生活，我是个实用主义者，我只关心现在和未来，过去与我无关。那你怎么有脸向妈妈交代？我从来就没欺骗过你的母亲，她也知道这件事，她很清楚，我跟她的结合不过是家族的联姻而已。陆飞，你用不着为这事大惊小怪的，你是在我们这样家庭环境长大的，你很清楚，这样的事情不过就像高尔夫像马球一样，司空见惯。我以为我会例外。我唯一对不起的是那个男孩的母亲。我当年抛弃了他，一个字也没说，去了香港继承家业。可是没想到我的家族面临危机，所以我只好跟你妈妈结了婚。她是另外一个家族的长女，为了挽救我的家族，我才这么做的。你的意思是，我妈妈一直在说谎，从小到大，她一直在骗我。你们俩的生活，也不像她描述的那样。是啊，没错，现实的生活就是这样。你不是想了解生活吗？那我把真相告诉你。其实你不用对你的母亲恋念于心，她根本就不是你的亲生母亲。你在说什么？我也不是你的亲生父亲，甚至你的亲生父母是谁我都不知道。是，没错，电视剧里的情节在我们家里上演了。你知道吗？我娶了你母亲，她没有生育，我们只好去领养了一个女婴，而这个女婴就是你。我是被领养的。事实就是这样。本来我不想告诉你，但是你既然知道了事情的前一半，那我就告诉你一个完整的版本比较好。爸，你喝醉了，你在说醉话。我喝醉了吗？啊？你也尝一口，你尝尝。这不是酒。对，我有肝病，我当然不能喝这样的酒。而且你早上看的那个果酱，那也是药。这个家充满了谎言，这屋子里的一切都是。引入冯氏集团。最可笑的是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什么？徐然是我的儿子？别再装了。你的表情，你的感情，你所有的一切都是假的。你只有一样东西是真的，就是你的钱。住嘴！你听谁说徐然是我的儿子？你不是早就知道这一切了吗？你别再跟我演戏了。你给我滚！我没有你这个女儿，你给我滚！
我早就知道你会这样说了。我现在就滚。站住！你不是什么都不想要吗？你不是什么都给我摘干净吗？你给我摘呀！啊！你给我摘呀！好，这些都还给你。你也招工上干嘛？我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你没有资格问我。你等我。喂，喂，给你派一个临时的任务，帮我到各个商场问一下，冯路飞有没有去过？我之前不是跟你说过我的故事吗？所以今天我希望我陪你玩游戏，以后这就是我们俩的游戏。
来干嘛？零件，穿便服吗？便衣零件。你是来找我的吧？舍不得了。我是来找你说清楚，从没见过一个女人像你这么不通情，就因为我不接电话，你就泡夜店玩失踪。你知道我有多忙吗？我放弃了385页的媒体计划和6个网络公司的老总会谈，专门去派出所找你，你竟然不理我。我有我的事情，为什么我的时间总得以你的时间来？片儿警能有什么事儿啊？你是不是觉得我一定要配合你？我告诉你，这就是问题所在。其实啊，你才是从骨子里歧视我们这种脑力劳动者。你从来不会觉得一个会为你赚钱的女人，比一个只会为你做家务的女人贡献多得多。你也不会觉得我给你腾出的时间是有多宝贵。我不需要你施舍我时间。要不就分手吧。分手。这里太吵了。我们换个地方吧。我给徐安打。我刚看到冯路飞站在桥上，差点跳下去。你赶快给他打个电话吧，我怕他会出什么事儿。他没那么冲动，应该不会出事吧？可是他刚才看起来真的是很反常，你还是去看看他吧。喂。待会儿带我那去喝一杯吧。你跟我走。你凭什么带他走？你凭什么这么问我？我不会跟你走的。你听见了？他自愿跟我在一起。你以为你是谁？今天晚上他是我的，你休想带他走。把你的脏手从他身上拿开。怎么样？这让你很不爽吗？我就是要你很不爽啊！你能怎么样呢？你能怎么样呢？徐然，你别打了，徐然！徐然，你别打了！你别打，我跟你走还不行吗？你上车。你答应我，答应我不打了！答应我！上车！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只不过是给你一个小小的教训。吃点东西吧，折腾了这么久，一定饿了。来，冷，什么冷？粥冷。再拿去热热。你是徐然吗？我是啊。你不是徐然。你说不是，那就不是吧。我恨徐然。我知道。我真想背叛他，报复他。
对不起。可是我做不到。我一想到他也遭遇过背叛，就下不了那狠心。我唯一能做的，就是跟他不喜欢的人谈恋爱。你说徐然知道了，他会为了我有一点点心疼吗？他不值得你这么做。那你呢？你心疼吗？疼吗？跟心里的感觉是一样的吗？徐然，对不起，我不应该逼你的，是我不好，我不应该打扰你的生活。这毕竟是我一个人的爱情，跟你没关系的。我发誓，以后好好的工作，不打扰你的生活，啊，就像以前的我一样。我忘了告诉你，冯氏集团始终是你一个人的。你是冯修文唯一的孩子，我只不过是他们抱养的孤儿。你说什么？真的，我连我自己的亲生父母是谁，我多大了，我姓什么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也许这一切永远都是谜。不过还好，我知道你不是我哥哥。菲菲，我想告诉你，其实不管是在过去，还是在现在，我一直都很心疼。因为我给不了你幸福。对不起。你回来了？这么晚你怎么还不睡啊？是在等我吗？没有了，公司加班。哦，那我去帮你煮碗面吧。哎，不用，哎，不用，我来吧，我来给你煮。没关系，反正都已经煮一晚上了。你是给徐然煮的？是冯路飞，今天晚上
他去桥上差点掉下来，我跟徐然费了好大劲才把他接了下来。这些人真是一点不顾别人的感受，你也是，老是跟着徐然后面，任劳任怨。也许人家根本不在乎你啊，你这样做值得吗？我看到徐然跟冯路飞在一起，我心里很难过。可是我又能做什么？冯路飞比我可怜，他比我更需要徐然。我已经没有指望了，王子到最后还是会娶公主。美人鱼的下场就只会变成炮火，天亮就没了。赵宁啊，你在搞什么呢？我是不是传给你一个当红女主播跟她先生分手，然后她爆哭的视频，有没有？有，对不对？那你怎么会把它换上一个花花草草、猫猫狗狗的视频呢？我觉得这个不错，你看，这个趴在草丛上的螳螂。你看我，螳螂个屁呀！我跟你讲，那个螳螂的那个刀应该是把你的头砍掉哎！我现在问你一个非常简单的问题哦，当红的女主播还有螳螂，你会看谁？螳螂。你变态！你已经不是我们主编了，干嘛还要骂我们？我告诉你，赵宁啊，蠢货到哪里我就骂到哪里哦。你看我，蠢货！我为什么要听你的？为什么要听你的？你不听可以呀，你不听现在就可以辞职。但是我看准你了，你不会辞职，因为你舍不得当鸡鸡，对不对？赵宁啊，你听我的啦，我年纪还是比你大一点，赚钱才是王道。你有了钱之后，你就有了汤七七，你就好好的工作了。我对公司哦是非常有规划的，徐然算什么？你就是将来的巴菲特哦！以后徐然要请你吃饭，他必须要花1000万美金才可以请你吃顿饭，你了吗？为你好哎，这些80后。先生，您是哪位？见冯总是需要预约的。我哪位？我是贵公司现在最大的客户 V 公司的江东，我不需要预约。让他进来吧。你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我不想接。你是不是忘了一些事情啊？需不需要我提醒你？江总，想要融入我们的圈子，就要知道游戏规则。我们有一种特权，就是随时可以忘记一些事情，也可以随时甩手走人。看来你击败那个傻丫头，重回徐然的怀抱了啊！这跟徐然没关系，请便吧。可是甲方有话要说，我现在以甲方的身份告诉你，我们非常不满意你们最近提出来的广告企划创意。所以呢，我们要透过比稿的方式，决定谁
跟我们合作青阳。只要你不做手脚，比稿我们也不怕。让我告诉你一个故事，你记不记得我之前带你去看过的那个街区？在那个时候，有一户有钱人家也住在我们那个街区，横行霸道，没有人敢惹他们。不过我们会在暗地里拿着牙签，叼着口香糖塞住他们家的锁眼，再涂上一些胶水，连锁匠都打不开。没多久他们就搬走了，谁受得了一个月换30几次锁呢？所以你一定要记住，我们这种人报复的方式一定是暗地里来。谁叫你们太强大了？